如果小陈将时王称为一部神剧，是不是会引来大量的吐槽？但大家千万别误会，这里的神是神奇的意思。为什么会这么说呢？因为这部剧里有很多神奇的现象，比如操控时间的王者总被时停，以及重皇被自己召唤的老司机给踢爆等等。但其中最为神奇的还得数掉进马桶的二阶表盘吧。很多观众对此都表示疑惑，如此强大的一种设定，怎么后面就没见小魔王用过呢？想当年老魔王也是凭借二阶打遍天下，然后到了小魔王这里他就被残忍的抛弃了。那么对于这个问题，小陈今天就来给大家分析一下，看看二阶表盘到底去了哪里，还有为什么小魔王后面都没有怎么使用过。话不多说，咱们开始。一、二阶成了三阶的融合材料。很多人都说二阶是因为合成了三阶，所以自然就消失了。关于这种说法，小陈敢生趴生头，确信这是谣言。而且说这句话的小伙伴一定没认真看剧。对此，小陈就再给大家科普一下三阶表盘是怎么来的。说起来，这一切还得感谢海东夫人了。在和白沃兹达成某种交易后，海东夫人给大伙烧了一桌好菜，以此作为他偷走表盘的回报。而当白沃兹拿到二阶和复活者表盘的时候，自身的力量竟然和两个表盘产生了共鸣，然后三阶表盘就这么奇妙的诞生了。如果按照那位小伙伴的说法，那么三阶合成后，不仅二阶表盘会消失，复活者表盘和白沃兹本人应该也会消失的，对吧？但显然并没有。白沃兹后面的消失是因为盖茨不按照他的计划走，从而导致他的历史时间线发生了改变，因此就被抹除了。而在白沃兹将三阶表盘给小魔王的时候，二阶表盘和复活者表盘同样也出现了，因此这种说法纯粹就是扯淡，不好意思，是童言无忌。而我们还能看到后面盖茨还经常掏出复活者表盘来用，只是小魔王没怎么用二阶而已。而小伙伴关心的也正是这个问题，那就是小魔王为什么不用二阶了？我们都知道二阶拥有预知未来和回溯时间的能力，因此将死去的人救活也是随随便便的事情。那为什么后面小魔王没有再次使用二阶救活盖茨呢？我们同样也来分析一下。为什么最后不救盖茨？为了方便进行分析，我们还是有必要先搞清楚二阶的由来，毕竟很多时候问题的答案往往就在它的源头。在十王异类龙牙篇，小魔王接纳了镜世界中的自己，将光明和黑暗的力量合二为一，这才诞生了二阶表盘。该表盘被沃兹称为魔王的力量，可想而知它的设定是有多强。而我们也在前面说到，二阶拥有回溯时间的能力，也正是因为这种能力救活了第一次死去的盖茨。从画面中我们可以看到，盖茨复活后的第一件事就是准备继续开大踢异类龙牙。如果不是小魔王在此打断，盖茨的死可能还会再发生一次。由此我们也可以知道二阶的复活原理，那就是将某个人的时间线进行重置，而且他不会拥有被重置的记忆，也就是盖茨并不知道自己死了，而且还被救活了，所以他爬起来看到异类龙牙的时候，第一时间还是想着上去干他。但这也仅限于被二阶作用的人，并不是将所有人或者整个世界重置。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还要后面的重皇和大金表干什么？不过话说回来，重皇不要也罢。同样，如果是将整个世界的时间线重置，那小魔王在救了盖茨之后，自己也会回到获得二阶表盘之前的时间点。这样的话，又要和镜子里的自己谈梦想了。所以这就是他最后不用二阶救盖茨的原因，因为即便是救了，盖茨还是会继续为小魔王接大，无非就是让人家多死几次罢了。除非此时小魔王有能力将他阻止，但现实是小魔王已经负伤，和最开始救盖茨的那一次完全不是一种情况。不过这里就有小伙伴会问了，他就不能把时间回溯的多一点，不以盖茨接大为节点不就可以了吗？如果是这样的话，就在剧情上产生矛盾了，那就是又把之前打的怪重新打了一遍。好不容易走到这一步，很显然小魔王不会这么做，剧组也不会无聊到一直重复这些剧情吧。当然这只是小魔王不用二阶救盖茨的原因之一，至于另一个原因，那肯定就是为了大金表的登场，毕竟都到了最后一集，也该整点排场了。好歹庄武从第一话就开始说要成为至仁至善的魔王，如果一直不给人安排也说不过去。而拯救盖茨最好的方式，那就利用大金表的实力干掉异类第七，将历史和未来重新改写，想必这才是编剧的逻辑，也是小陈今天的推理。可尽管如此，也不影响我们玩梗。在重温这个镜头的时候，小陈又会打上一个弹幕：快套二阶救我。3. 为什么不救水岐？按照剧本安排，水岐穿越回来的目的是为了不让时间线被打乱，因此想带走盖茨和阅读这两个穿越者。这里小陈就有话对编剧说了，你还知道这部剧的时间线很乱啊。而关于不救水岐哥这件事，小魔王其实也是有很多顾虑的。首先就是和盖茨一样，水岐哥复活之后还是会继续达成他的目的。先不说盖茨和阅读会不会跟他回去，估计小魔王自己心里也不想他俩走吧，因此这就是一个顾虑。第二就是水岐哥自己本身就来自未来，如果强行用二阶救回来，那就更是人为打乱时间线了，这和剧中的主旨是冲突的。第三就是救回来之后同样还是打不过异类第七，这样的复活可以说是没有任何意义，还不如让他最后做个英雄，激发一下小魔王的斗志。因此可以说并不是小魔王不用二阶，而是想的太多。同样还有一种说法，那就是阅读不让用。作为一个时阶者，阅读深知随意改变时间的后果，按照蝴蝶效应的理论来说，哪怕是一些细微的改变也会产生巨大的影响，这是以牺牲未来为代价的。同样小魔王也深知这个道理，所以才不轻易使用二阶。而说到阅读，还有一种推测，那就是他和盖茨其实都是老魔王派来的。这种说法的由来是因为他们一出场就可以驾驭时光魔神机，毕竟这可是老魔王的东西啊。而且从
从阅读口中得知，他们和老魔王可是敌对阵营，就是因为打不过才会来阻止小魔王的。那这就很矛盾了，你都打不过人家，怎么搞来人家的魔神机啊？而且盖茨还偷走了人家的表盘，真的是偷来的吗？对于这些问题，就留给小伙伴们一起探讨吧。奶奶曾经说过，在卡梅拉达里演谁都不要演父亲，而为什么有这种说法？那自然是因为在骑士里面当父亲基本上就没几个能活到最后，并且父亲里的反派角色也是特别的多。本期小陈就细数一下骑士里面的反派父亲们都有哪些吧。好了，话不多说，咱们开拍。第一位丹顿，登场于假面骑士魂旗外传，可能大家对丹顿这个名字会有些陌生，但小陈只要提到他另一个身份，各位应该就能立马反应过来。没错，他就是陈哥的父亲之一。陈哥克父亲的名号在骑士里已经很响亮了，而丹顿就更加惨了，他被陈哥亲手杀死的。虽然丹顿是位反派 BOSS， 但他走上这条路的目的一开始还是为了拯救眼魂世界的人类，他的出发点是好的，只是后面路走歪了才黑化成 BOSS。 不过成 BOSS 之后的丹顿其战斗力实在够 bug， 明明陈哥都用了还在新手保护期的醉魂，但仍然在丹顿手下吃亏。更过分的是，面对陈哥接连不断放出的7个大招，丹顿基本上全部硬吃了下来。从丹顿那瞬移一般的速度上看，他恐怕是放了整个太平洋的水。而之后面对陈哥放出的超必杀，丹顿为了避免自己儿子 TY 地方，甚至连胸口的准心都画好了，然后张开双臂等待死亡。这就是老父亲的爱。兄弟们，把他真的我哭死打在公屏上。时光慢些吧。不过似曾相识的一幕也让小陈想起了另一个真男人。第二位葛承忍，出自假面骑士创骑。兔爹虽然并不是反派，但他在后期登场时各种吊打主角团的表现，差点让小陈忘了创骑的 BOSS 是谁了。虽然兔爹明明是位科学家，但战斗力却异常厉害，仅仅靠着基础形态和一些派生形态就能把主角团给戏耍。这要是给兔爹一个强化道具，真的能当 BOSS 来打了。不过兔爹终究不是反派，而创骑里的反派父亲也不少，比如我们的大 BOSS 义总。有一说一，龙我他那不知名的爹也挺倒霉，自己孩子都在老婆肚子里，却还能被外星人给占了。而义总虽然嘴上总是对龙我说 I am your father 但动起手来是真的慈爱啊，并且义总在 TV 中干的事可没一件是父亲该做的。而在之后死过一次的义总，在外传中终于做了父亲该做的了，不仅帮儿子解决舅舅的家暴，还帮儿子追到了儿媳妇。这时候功成身退的义总直接出门旅游了，看看这待遇，这么多父亲里哪一个比得上义总？什么？你问为什么义总能有这么好的待遇？因为他不仅仅是龙我的爹，他还是编剧的爹。第三位满野，出自假面骑士迟崎。义总作为一个外星人，成不了一位好父亲，小陈还能理解，但这位满野那就是实打实的人渣了。为了自己掌控全世界的野望，制造出机械生命体，走上了反人类的道路，并且对自己的家人也是残忍至极。满野基本上已经没有了伦理道德观了。如果说沉香是劈山救母，那刚这不就是劈腰带救世界了？对满野的死，小陈只想说好死开香槟了。微不足道的关心，收下吧。并且满野死后还不安分，靠着留下的西格玛球体，还把辛哥这个特别有魅力的反派给害死。满野真算得上是骑士里最谢的父亲了。第四位绿帽王，出自假面骑士月骑。月骑作为一部家庭伦理剧，像父慈子孝这种名场面，怎么可能会缺席呢？月骑里的 BOSS 牙血鬼之王，因为自己种种人渣行为，导致老婆跟一个人类跑了，并且还生下了主角红度，成功使牙血鬼王成了绿帽王。就这遭遇，换一个普通人类都接受不了，更别说他还是千万牙血鬼的王，这种耻辱他自然是要洗刷的。面对红爹和小度这对相亲相爱的真父子，孤寡老人的他也毫无悬念的被打爆了。就算绿帽王复活重新归来，但不长记性的找小度复仇，于是这次就有了父亲被自己儿子吊起来打的名场面。不过有一说一，这一切都是绿帽王自己作的，毕竟他作为父亲如果不慈的话，当儿子的该怎么笑起来呢？第五位白魔，出自假面骑士乌奇。白魔应该是骑士里面最称职的父亲之一了，虽然制造出幻魔这种存在，但他的根本目的还是为了复活自己的女儿蒙丽。而为了完成这一目的，强悍的战斗力也是必不可少的，这点从他能和法爷的钻石王老五形态打个不相上下就能看出来。不过也因为他和法爷战斗到两败俱伤，所以才被古雷姆林捡了个漏。要是没有这古雷姆林的背刺，法爷的结局还可能会圆满一点。而白魔的目的虽然能让人理解，但终究还是做了许多错事，他的死亡基本上算是必然，但这种死法也太难让人接受了。第六位老谭，出假面骑士艾克赛德。
老谭和夏角的相爱相杀基本上是从头对到了尾，相信很多人一提到骑士里的父亲，应该第一时间都会想到他。虽然他是一个重情又顾家的男人，但自从感染了游戏病，却越来越严毅了。而老谭仗着自己可以识停，对自己的儿子下起手来也是毫不客气。反正你有99条命，老父亲我打死几条娃娃，应该不是啥大问题吧？并且老谭的野心也够大，为了达成自己的目的，甚至不惜脱离人类，选择当病毒体。而成为病毒之后的老谭，对付起来却更加容易了。用2级形态打最终 BOSS， 其实里面可能就艾克赛德一例吧。有一说一，老谭这会儿又识停又不当人的操作，怎么看上去这么眼熟呢？第7位灭霸，出自假面骑士灵异。灭虽然是位修马吉亚，但被设定为父亲的他，当时对着迅说出了那句：迅，お前は俺の息子だ。这剧情真的是把小陈惊到了。一开始还没领悟到自己职责的灭就是个亚克的复读机，而之后见到迅被杀害后，也终于体会到了人类的情感。有一说一，虽然这段剧情双标了点，但双标也是人之常情，至少在这一点上面，灭算是和人类很接近了。而在之后，灭也成功变成了灵异的最终 BOSS， 虽然还是被编剧洗白并活了下来，但同时作为最终 BOSS 和父亲这2项高危职业还能活着，灭这苟活能力真的顶级。而细数了这么多位父亲角色，除了有2位因为编剧的原因活了下来，其他的基本就没有善终的。而父亲在骑士盆里这么高位的原因，有传言是因为石森老爷子在开始创作漫画时一直遭到父亲的阻拦和谩骂，所以之后骑士里的父亲有热带雨倒是也能理解。每当看到骑士空战的时候，小陈就会幻想，要是我有一对翅膀那该多好啊，就不用每天开着赛特朗上下班，也不用骑着法医去约会。当然有翅膀也不见得就是好事，因为你有可能会变成老物，然后被托姆老师等人正义的群殴。而说到这，小陈就有一个问题要问大家了，那就假面骑士中的鸟类形态都有哪些？这可能就有小伙伴会说了，光是骑士就有这么多个，一下子怎么数得过来呢？没关系，我们就从新10年到令和开始，话不多说，咱们开盘。1. 灵异的飞翔猎鹰。众所周知，小社长的很多形态都是老婆给的，同样这款也不例外。在 TV 第4话中，小社长被魔基欧打得原地喊爷爷，看着对手飞走的背影，他也只是无能狂怒。就在这关键的时刻，老婆大人又开始日常发装备了，帮助小社长解锁了猎鹰形态，实现了他的飞天梦。该形态拥有一双隐形的翅膀，具备极其敏捷的身手和飞行能力。由于这是灵异里的首次空战大戏，因此该形态也被称为经费形态。大家所看到的天空、水面以及黎明小镇的物体，其实全部都是由特效合成的。毕竟这个形态2集之后就看不到了，所以东大妈只能借此机会好好展示一下了。2. 迅的所有形态。首先，迅的基础形态用的就是小社长那抢来的猎鹰密钥。由于2人的驱动机不同，因此形态的外观也有着很大的区别。最明显的差异就是迅多了一对翅膀，而这个形态在迅的手里可以说非常符合他乐观又调皮的性格了。打得过的时候就各种戏耍，打不过的时候就直接开溜。想必只有迅才看懂了该形态的说明书吧。而在那场复仇大战中，迅和小社长打了1天1夜，后来小社长开启了闪耀系统，导致战局开始逆转。而最后的对踢由于迅站位失误，结果当场掉线，因此该形态也退出了历史舞台。而迅的第2个形态为燃烧猎鹰，也就是迅复活后所使用的最终形态。看过该剧的小伙伴都知道，在灾亚的武器系统中，射击升华器是1代产品，突击升华器是2代产品，而斩击升华器就是3代产品了。而此时的迅用的就是斩击升华器，该形态一登场的时候就秒杀了突击之狼，随后和金属蝗虫也是打得难解难分，在剧场版中更是单人 PK 战斗机，可谓是十分强悍了。此外，该形态也可以化成火焰，可随时进行支援和撤离。3. 暗杀和雷。这2个骑士都是用嘟嘟鸟密钥配合灭亡迅雷强制升华器变身而来，虽然都是鸟类形态，但在剧中都没有体现出飞行能力，因此小陈也没什么好说的了。不知道是不是嘟嘟鸟灭绝的原因，东大妈才故意这么安排的，通过剥夺它的飞行能力来暗示人类剥夺它的生命。当然这只是揣测，真实性有待考证。4. 永恒不死鸟。每当看到不死鸟无双斩的时候，小陈就会想到 C8 中令人惋惜的2个反派，一个是孤寡老人巴赫特，一个是泡面兄弟天灾。他们除了都使用过该形态之外，还有一个共同点，那就是笑着离开。中残香的人物刻画，多少令观众难以忘记。而说到不死鸟，也算是一个克命形态了，用过它的人最后都死了。大家也别问为什么，问就日常吃设定。按照官方给出的说法来看，不死鸟在承受攻击的时候，会将伤害转化为自己的力量，可见是非常 bug 的设定了。但如果该形态受到不可逆转的力量攻击，那就无法进行复原。那什么是不可逆转的力量？官方还没有给出明确说法。不过我们从剧中可以得知，托马老师基础形态的一剑就是不可复原的力量，是不是觉得很不可思议，兄弟们？就连人叔自己也看笑了。因此只能说是吃设定了。而更奇葩的就是天灾了。众所周知，天灾属于混合种类的米吉多，15年前被安之剑士解开封印后才获得自由。他原本就是不死之身，后面再加上不死鸟的力量，可谓是双
重 bug 加持了。但在和老吴的战斗中，虽然他发动了该形态的最强必杀技不死鸟无双斩，但最后还是被老吴震伤，从而导致自己的书也损坏了。这就意味着打不死的天灾，你就可以看到死亡的影子了。只不过他最后选择死在校旗的手中，也算是一种救赎吧。而这时候很多骑士作品中都有着不死鸟的元素，但因为这两个角色的原因，命小神途中 C 霸中的不死鸟也是一个猎人形态。说到兽爷，那大家想到的肯定就是马猴烧酒了。而今天之所以盘兽爷，肯定也是因为他有一个猎鹰形态了。在一个见证无数壮举的桥底，兽爷开始了他的斗篷秀。这里小陈就想问一下大家，从最开始的基础形态到猎鹰形态的登场，兽爷在这场战斗中一共用过了几种形态？而该形态在外观上没有什么鹰的特征，只是斗篷上有个鹰头而已。不过他的必杀技倒是能释放出成群的老鹰。6. 飞龙猎雕，这是托马老师的派生形态，初次登场于 TV 第5话。众所周知 ，C8 中的派生形态看半身就够了，因为永远有半身是基础形态的样子，细看的小伙伴才能发现背后的一个小翅膀。其必杀技为火焰风暴，利用龙卷风的威力将火势扩散，然后自身飞向敌人进行斩杀。不过想要加入该形态，他得多认认橡皮自传啊。7. 老婆连组，10年前安库，10年后印斯，想必这才是欧兹最精髓的诠释。而这一切都在鸟系连组身上写下了结局。因此一提到鸟类形态，印象深最深刻的还得是欧兹。不过话说回来，剧组对该形态也是很用心的，从他在 TV 中的登场就可以看出，这牌面可不是一般的连组能比的。而该形态同样也是把细节做得很到位，不仅从战斗中体现了他的制空权，同样在释放技能的时候，脚步的利爪特效也是很良心，更别说10年后登场的永恒形态了。先不说他的实力如何，毕竟对于这个形态，观众所关注的并不只是实力，而是安库和印斯的重逢。或许可以这么说，鸟系之后再无欧兹。8. 飞鹰加特林，该形态为创奇的派生形态，初次登场于 TV 第3话。为了对抗使用分身术的猛击者，大聪明果断选择了飞鹰加特林最佳搭配。该形态不仅身段比较灵活，而且打出的子弹还能分身。虽然小陈也不知道是什么原理，但人家科学家也轮不到我们来质疑。而该形态大招就更无解了，在加特林手枪装满子弹之后，可将对手锁定在一个球形空间内，然后凭借一阵盲目又华丽的扫射，直接点亮了整个夜空。很多小伙伴都说斗破苍穹也甘拜下风了。同样，该形态也很适合追击和逃跑。从他的所有战斗，我们也能看出剧组对该形态也是下了血本的。9. 利瑞斯的猎雕和翼龙，最后的这个名额，小陈就留给快要完结的 Revice 了。在目前看来，利瑞斯一共登场了2种鸟类形态，也就是猎雕和翼龙形态。我们都知道这部剧中的形态那都是充满了致敬元素，不知道小伙伴知不知道这2个形态里面有没有致敬呢？以上就是今天的全部内容，有需要补充的小伙伴欢迎在评论区留言。好了，明年就是 FiGHT 20周年了，随着真理在虾饺外传中登场回归，很多观众也期待着明年 FiGHT 20周年剧场版是什么样子的，希望他不要像欧子一样发刀子吧。而在19年前，一部假面车剧场版横空出世，一度被粉丝们认为是封神之作。东映高层也表示过，这部作品是公认假面骑士剧场版里程碑。没错，它就是 FiGHT 剧场版消失的天堂。那么今天小陈就带大家走进这部剧场版的幕后花絮，看看这部剧场版为啥能如此封神。话不多说，咱们开盘。1. 替身演员戏份。在电影开场的一幕中，水源为了躲避奥菲以诺的追击，选择从一座高桥上跳下去，看着很帅，对不对？实则这段戏份是由咱们熟知的伊藤胜藤叔拍摄的。藤叔作为90年御用的奥奇皮套演员，一直都以身材好、动作干净利落闻名。像他所扮演的叶奇、凯撒等等，无一不让观众们印象深刻。所以跳个桥对于他来说，自然也是轻轻松松。你看，这不就是一遍过的事情吗？拍摄完之后，再由水源的扮演者素水站在小凳子上跳下来，两者一拼凑，这段跳桥戏份就完美的呈现在观众的视野了。同样类似的还有真理坐在过山车的隧道上思念巧爷的场景，远景拍摄同样是由替身演员巧口为和完成的。这高度就连前来探班的琢磨一郎看到后，眼睛瞪得像铜铃，接着就直接开启 Cast Off 模式开溜。不过小姐姐真的很勇，任何安全措施都没穿戴，就直接轻装上阵。而近景部分则是真理的扮演者方鹤尤里亚坐在搭建好的小木板上拍摄的。2. 巧爷干针线活。巧爷在剧场版中的首次出场便是以家庭主妇，不对，是在家绣着针线活的形象登场。不过在拍摄这段戏份时，巧爷显然对这种针线活不太熟悉，身旁需要站着3个工作人员指导他。不过看巧爷这认真的模样，确实有做家庭主妇的潜质。3. 巧爷学跳舞。要说拍这部剧场版谁最赚，那无疑就是巧爷了，不仅学会了针线活，还跟着专业舞蹈大师斋藤千雪老师学交际舞。学完之后立马和2位女主表演起来，先是和美奈跳了一会儿，接着又和真理展示了一番。不过等到正式拍摄时，随着现场的音乐声响起，巧爷和真理2人立马进入状态。
两人的舞姿也是获得了专业老师的认可。4. 结花上班摸鱼。那边乔爷一行人还在学跳舞，这边小马哥一行人已经开始玩起来了。只见小马哥和海棠这两个幼稚大男孩正在比赛谁掏枪速度快，不过显然海棠用力过猛，枪没掏出来，反倒是把弹夹摸了出来。这两人倒是玩得欢乐，旁边的结花表示不想理他们，而是悄悄地戴上墨镜直接开睡。好家伙，真就上班摸鱼呗。5. 海棠结花的离别戏。要说全剧最刀的戏份，无疑就是结花和海棠的告别了。在剧场版中，结花一直暗恋着海棠，而海棠其实也一直喜欢着结花，但却从来没有说出口过。直到结花替海棠挡下攻击，即将领盒饭的时候，海棠这才表明了自己对结花的爱意。バカ、知ってたわ。可这时候已经为时已晚，而在拍摄这段戏份的时候，两人同样是真情流露。还没开拍前，两人眼中的泪花就已经开始打转了。开拍之后，现场直接鸦雀无声，所有人都被这段戏给打动了。旁边的小马哥更是抑制不住自己的眼泪，直说这段戏太感人了。6. 曹家的影帝。众所周知，除了沙滩守护者之外，曹家还有另外一个称号，那就是影帝。而在进行拍摄时，曹家也无愧于影帝之称。上一秒还在和大家有说有笑，下一秒直接进入状态，对于真理那种变态的控制欲都直接体现在脸上了。拍摄完之后，大家都在重温着自己刚刚的表演。当曹家看完之后，更是自己吐槽自己演的确实太变态了。7. 村上的头屑。这边先给大家简单科普一下，Fights剧场版中没有出现的前提剧情。村上作为智脑公司的虾饺，他用计谋将德尔塔的使用者三元困住，在经历一番大战之后，他以身体作为代价杀死了三元，夺取了德尔塔腰带，并且将此腰带一拆为二，研发出了战力更强的天地和地地腰带。而村上因为没了身体，只剩下头部，一直待在维生装置里。那么问题来了，剧组是怎么拍摄在瓶子里，并且还会做出面部表情的头戏呢？你以为是靠后期 P 图，那可就大错特错了。其实剧组是专门制作了一个和村上等比例的头型模具，有一说一，这头看起来确实挺逼真的。至于我们在剧中看到的面部表情，都是村上本人在瓶子后面做出来的，然后再从正前方进行拍摄，给观众们制造出头在瓶子里的假象。9. 何润东的变身动作。当步惊云变身假面骑士应该是什么样子的？你以为是炫酷狂拽屌炸天的变身，原来和刚拿到新玩具的你一样啊，都会把手机甩飞出去。3. 那我们就来细数一下何润东在拍摄变身时总共失败了几次。第一次，可能他以为拿的是方天画戟，所以甩手机的时候用力稍稍过猛，导致手机刚打开又合了回去。第二次变身前面都挺好的，就是手机插腰带的时候没找准位置插空了。第三次变身手机没接住，直接飞了出去。不过细心的小陈还听到了国粹的声音。我看以后谁还敢说何润东在拍摄时全程没用过中文交流。10. 真理帮巧爷剪发。看过 Fights TV 剧的小伙伴都知道，成为职业的 Tony 老师一直都是真理的梦想。到了剧场版中，真理依旧没忘记这门手艺，帮巧爷理理发。看着娴熟的手法，估计在 TV 剧中是真的学到了技术。不过看着剪完之后的造型，小陈怎么觉得和没剪之前一样呢？剪得很好，下次不要再剪了。除了理发师之外，真理转头又在片场担任起了摄影师的工作。只见他扛着摄像机对着巧爷的脸就是一顿狂拍。何がボケてる？不得不说，小爷就算是素颜也好帅啊！11. 腰带克星变身花絮。没错，那个号称腰带克星的男人他来了。在 TV 中没有迎来变身的启太郎，终于在剧场版中体验了一下变身假面骑士的感觉。而在变身前，他一直重复着凯撒的变身动作，还时不时的向身旁的工作人员请教。看得出来，启太郎确实有点紧张，不过也能理解，当年小陈第一次变身假面骑士的时候，比他还要紧张。等到启太郎确定好站位之后，接着就是二叔登场了。顺便给大家科普一下，启太郎变身的凯撒，其皮套演员是二叔，所以启太郎克死凯撒腰带的原因找到了，原来是有平成主其所有 buff 加持啊。12. 万人竞技馆。要说这部剧场版中最震撼的场景，那无疑就是在竞技馆中万人欢呼巧爷和小马哥对决的场景了。当然制作组为了达到万人欢呼的效果，于是向大众举行了临时演员的招募，号召1万名假面骑士爱好者一起参与拍摄。不过当时正值 Fights TV 剧的热播，所以提出申请的临时演员人数高达9万人之多。最后经过层层筛选之下，确定了1万名幸运儿参与拍摄。这项壮举直接打破了吉尼斯世界纪录，也是目前假面骑士中出演人数最多的电影。小马哥在现场更是化身气氛组，拉动现场气氛。
这他妈不比博然。最后夏生再来谈谈自己看这部剧场版花絮的感受。首先，制作组每个用心的细节都对得起这部封神之作。例如在拍摄山水从下水道往上爬的时候，因为剧中设定的场景是刚下完雨，但在拍摄时却是烈日灼灼，而剧组为了符合剧中设定，用矿泉水从下水道上端往下倒，营造出一种刚下完雨下水道还在排水的景象。我相信就算没有倒水，很多小伙伴都不会想到这个细节的。诸如此类的细节还有很多，可见制作组的用心程度。其次，每当小陈看到小马哥的场景时，他笑得越欢快，小陈就越心疼。在片场，无论是和谁搭戏，小马哥都将欢乐传染给其他人。只要是他出现的场景，大家基本上都是有说有笑。可每每想到天妒英才，小马哥英年早逝，小陈就十分心酸。希望小马哥正如这部剧场版的名字《消失的天堂》相反，希望小马哥的天堂永远不会消失。不知道各位小伙伴们平时在看假面骑士的时候，会不会受到别人这样的质疑？这不就是超人打怪兽吗？感觉好幼稚，这是动画片吗？都多大人了还在看这个？像以上这些让人血压升高的问题，基本上是每个骑士粉都要面对的。那么问题就来了，假面骑士真的幼稚吗？虽然这个问题很容易就被空我、亚基托、龙骑这些具有深刻剧情的骑士剧所反驳，可各位有没有发现，这些骑士都是来自于旧10年，而新10年往后的骑士剧好像确实越来越子贡向了。即使有着阿玛总这个异类，但粽子也是不在电视上播出的网剧骑士。那为什么现在的骑士越来越子贡向，越出越幼稚呢？本期视频，小陈就从5个方面来深度解析一下这个问题。第一方面，画风。相信各位在看旧10年骑士的时候，总感觉他们整体的风格或者说滤镜都是暗色的，像空我、剑、筷子这些剧情较为沉重的骑士都是如此。即便是在白天的镜头，也能明显感觉到有些灰蒙蒙的，像是整个画面被调低了亮度。但有这些问题的原因，有可能是因为当年的拍摄设备还不太先进，但他们的暗色调滤镜却很符合整部剧的格调，都能给人带来更好的气氛。而这种阴暗的画风，从旧10年的一位毒瘤那发生了改变。没错，那就是假面骑士电王。电王的整体风格就偏明亮且欢快，像喜欢整活的电车四傻、软弱主角良太郎、漂亮的乘务员姐姐、总是和天津四拌嘴的佑斗，这些都是假面骑士风格转变的开始。电王的几位前辈骑士还会在剧中因为各种各样的原因出现比较刀子、有点虐的剧情，而电王除了结局稍微有点虐之外，其他地方则是一路欢笑到尾。而之后的月骑就不用说了，直接变成家庭伦理剧。而地奇哥说是世界的破坏者，可除了每集开头提醒观众们地奇哥是个坏人之外，其他时候的剧情基本上就是小明哥的旅游装逼史。而这些风格上的转变，则是骑士子贡向的重要原因之一。第二方面，剧情设定。这一点小陈就拿平成老大哥空我来讲，空我里的反派古朗基是一个热衷杀戮游戏的恐怖文明，而空我的整体剧情则是5代因为意外而成为空我之后，为了阻止古朗基的杀人行为和守护别人的笑容而逐渐成长为假面骑士的故事。剧情乍一看似乎挺俗套，但5代在整部空我里的遭遇真的算是九死一生，经常遭遇怪人的暴打，基本5代每一次变身都是抱着死亡的觉悟而战，而5代也确实常常命悬一线。要不是5代凭陈解命王的被动，恐怕空我的变身者早已成了消耗品了。像5代这种常常吃瘪的遭遇，也能让观众们意识到，原来英雄并不是无敌的，他们也会失败，也会遭遇挫折。而现在的骑士们吃瘪虽然是很正常的事，但即使打不过了，那还有新形态可以用呢。换形态也打不过，那就为了梦想，为了干饭爆个种，总能打败 BOSS， 来个绝地翻盘。虽然维新战斗力一直都是英雄题材聚集里绕不过去的坎，但能否把这种桥段写得热血不尴尬，主角的设定是否违和且不崩坏，确实是比较考验编剧水平的。第三方面，主角设定。在主角设定这一块，假面骑士里有个很常见的人设，那就基本上每位主角都有着自己的专属台词。这种喊口号的行为能加深观众对主角的印象，但口号要是喊多了，就真的只是一句口号了。不过比较幸运的是，新10年的主角们大部分都做到了自己所说的，除了某个优妹复读机之外。夢は俺の夢を信じる夢だって。俺の夢の集大成。夢は叶う。夢に向かっての夢の証。熬你妈个头啊！熬你完没完啊？除了新10年之外，有位旧10年的主角一直都是小陈的最爱，那就是假面骑士龙骑，称呼真丝。关于真丝小天使，小陈一直都感到庆幸真丝能成为龙骑的主角。纵观整部龙骑，假如龙骑里少了真丝，那这场骑士之间的大逃杀游戏很有可能会是一场永无止境的轮回。正是真丝的善良与原则，使得他能改变这场残酷游戏的参与者，从而最终使得结局被推向比较完美的部分。而像真丝这样能让所有人都喜欢的角色，在新10年里还真的挺少的。第4方面，形态多卖
玩具。在这一方面，相信各位都能感受得到，90年里每位骑士的形态实在是少得可怜。甲斗只有2个形态，条约算上加速也只有3个。就算地骑，除去在令和里才出现的21神主之外，也只有基础形态、紫灯激情形态和神主牌了。而现在的骑士就不用说了，形态多的2只手都数不完，一集出一个新形态，玩具也是一个接一个的出。当然，如果只是单纯的秀皮套和卖玩具，观众们肯定没有怨言，毕竟东映还是要赚钱的。而且谁又不喜欢看帅气的皮套呢？但问题就来了，现在的骑士剧其卖玩具的行为已经影响到剧情的质量了。先不管你主线剧情和敌人是谁，上来先卖10几集的玩具，而且大部分的形态也只是出现1、2集就丢仓库里吃灰了。看着这些后辈奢侈的行为，90年的老前辈们估计都要被气晕了。第5方面，剧集设定，其实这方面和上面卖玩具有着相同的问题，那就如今的骑士一直以单元剧居多。倒不是小陈觉得单元剧不好，单元剧的设定可以很好与卖玩具搭配起来。每集开头先出现个路人，随后反派出现整蛊他一下，再把他变成怪人让他去闹事，随后主角出现与之战斗，再看要不要卖玩具来决定吃不吃瘪。不卖的话就交战几个回合，用骑士踢直接解决战斗。要卖玩具的话那就简单多了，随便打2拳意思一下就可以在地上滚了，之后掏出新形态秀下皮套就不用演了，赶紧踹死怪人完事。最后反派暗中观察，带着一脸神秘的笑容消失，给下集整个伏笔。稍微推进下主线，一集就这么过去了。这种套路相信各位都看腻了，并且能拍好的少之又少。即使是后期剧情很好的老司机，他前期的单元剧也是十分的慢热，而能把单元剧做得很好的，目前也只有 W 能做到。而东映执着做单元剧的原因则是十分的简单，因为孩子们看得懂，每一集都有一个简短的故事，每一集都有打斗和炫酷的皮套。毕竟你要是真的太晦涩的话，孩子们不愿看了怎么办呢？相信看了小陈列出的例子后，各位应该也能得出结论了。假面骑士确实越来越子贡向了，子贡代表着目标人群主要以年龄较小的儿童为主，但这并不代表大人们不能看。说到底，为什么会有这么多人长大了，进入社会要工作了，也仍然喜欢看假面骑士？主要是因为我们每个人心中都有着英雄梦，和为了找回童年中第一次看假面骑士的兴奋感。而最为关键的一点则很简单了，那就是我们单纯的热爱假面骑士。既然是自己所喜欢的东西，那么下次再遇到别人的质疑时，不妨表现得自信一点。好了，本期的视频到此结束，我是小陈，一个绝对不会拖更的男人。